来讲呢，我今天要念的诗是《跑步》，作者洪志明。我在跑步的时候，空气也在我的身体里面跑步，它跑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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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后从我的嘴巴里跑出来。我在跑步的时候，血液也在我的身体里面跑步，它跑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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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跑得我的脸都红了。我在跑步的时候，水分也在我的身体里面跑步，它跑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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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后从我的皮肤上面跑出来了。我念完了，谢谢大家。